正在经历政治动荡的英国，当地时间星期六，有数千名抗议者聚集在首都伦敦的市中心，呼吁让英国重新加入欧盟。伦敦市中心到处充斥着蓝色的欧盟旗帜，示威者挥舞着欧盟旗帜，举着标语牌，不断高喊重新加入的口号。集会者认为，英国政府犯下的最大错误就是离开欧盟。也有人说，自从英国脱欧后，经济就不断下滑，人民的生活也越来越困难。除了经济，在基本政治方面也受到了伤害，担心英国会就此分裂。